它除了就是每一盒里面就是都有玩具外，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它有这个引导书。那这也是我想要特别跟大家分享的哦。这个引导书啊，里面啊，它除了就是让你可以帮孩子做一个成长的记录，就放他的照片啊，然后它里面还会教你怎么陪孩子玩。比如说这个年纪的孩子呢，他大概 18M+， 然后他可能会在色彩方面就是认知方面开始要做一些发展，那你可以怎么跟他玩啊，像这样子的方法，然后还有他里面的玩具怎么玩，然后包括像这个呢，就是宝宝很爱的那种水画本，然后他实体的样子就是在这里。然后它这个它就是里面有4片，然后四片都是双面的。那一般来说我们不是都是画嘛，然后这个很特别，它是做布娃娃造型的，然后你就去把它沾湿就可以了，所以它基本上不太会坏，因为它是软的，然后你就可以开始涂，涂上去上面就会变色。那因为这个年纪的宝宝本来就不会握笔，他可以这样子用抓的用搓的都 OK。 那他有说啊，孩子不是只有可以用这个笔，他也可以像这样子可以用各种工具哦，用喷的啦，用撒的啦，什么都可以。等于是说你的玩具的玩法不是只有一种，而且你也不用担心说天哪要怎么玩，你就是直接学他就可以了，就照着他做。那你只要照着他做呢，你这个月龄的宝宝的发展基本上就没有问题，爸妈也不用担心说哦我的宝宝发展会不会跟不上什么的。然后你看这个都可以去做练习，然后他也会在后面让你可以去做一些练习的记录这样。然后包括就是大家看这个哦，你可以做一些比如说像爸比妈咪的哪里呀、啊、有没有给宝宝的画啊，然后让宝宝随意的涂鸦这么画的，然后快满2岁了给他的一些祝福跟照片。然后所以我觉得他很棒的是他不只是教孩子就是他的发展很顺利的一些玩具教具以外，他有这本书就是宝宝的成长记录书。那这些东西呢都是他以后的宝藏，因为他看到这本书他就知道爸爸妈妈给他的爱有多深。因为毕竟你也知道小孩长大以后可能会不知道会不会有叛逆期或跟爸妈吵架，然后那时候可能他会感觉不到爸妈的爱，那时候他就可以拿个这个出来翻一翻，他就我爸妈其实还是很爱我的这样子。然后我们当然也是可以啊，我们也可以拿出来看啊，宝宝那时候真可爱。然后他还会有一些发展的进度，让你知道这个年纪的孩子会需要大概什么样的发展，然后你可以自己帮孩子做一些勾选哦。